为什么这一套目前反应就是这么冷？我拿到他一点都不失望。一番赏列给他点喝，说他是这一套所有的公仔赏里面涂装最好的，我觉得也说得过去哦。CP 值是蛮高的。这个时候的布马已经没有穿内裤了。K 叔叔经营这个频道一年九个月，每个月这样子一直开箱。K 叔叔个人是觉得我已经到了有点。欢迎来看 KT 叔叔公仔开箱。今天要来跟大家开箱的是最新的七龙珠一番赏，以及包括《Dragon Ball Dragon History》这一套。现在哦，不论是各大讨论版、社群还是交易版，好像反应都偏冷哎。可以说不管，照样来做全开箱，为大家把关每一只公仔的细节做工到底是如何啊，让想要入手的收藏家们作为一个参考的依据啊。看到这边还不赶快按下订阅的按钮啦，订阅我的频道就是给 KT 叔叔最直接的鼓励啦。影片的最后，我们再来探讨一下为什么这一套目前反应就是这么冷。那我们现在马上就进入今天影片的重点吧 ，Let's go。首先 ，A 赏悟空 VS 比克，其实他是魔二代，不管我们叫他比克。悟空长大之后去参加天下一武道会，也跟长大的魔二代，就是我们后来称的比克啊，在天下一武道会中对打的样子。这一支哦，其实有看 KT 叔叔的线上抽影片就知道，所有的上位赏 A、B、C 赏里面 ，KT 叔最想要的就是这一支。我拿到他完全一点都不失望 ，KT 叔会给 9.5 分。这只比克啊，被悟空灌了一拳，把那个脸部表情超级的还原，因为你被灌了一拳，你的表情一定整个是已经快要炸掉、快要吐出来的样子，非常狰狞的样子，超级还原的，眼睛冒出血丝，快要掉下来的样子。比克的血是蓝紫色的，嘴边有血，我们可以看到他口腔内部这个细节的结构，超级还原、超级到位的，这个真的超赞的。除此之外，比克身上这个纳美克星人独特的纹路啊，完完全全的还原出来啊，不是只有这样子，你看那些纹路的地方还是有做深浅色的涂装哦，它在一些地方有喷比较深色的样子，来凸显一些渐层感啊，特别是这个背肌啊，然后还有手臂的弯曲处啊，真的是蛮棒的啦。哎，掌心一样，除了该有的纹路以外，有做深浅色的喷涂。手背，哎呀，该有的纹路有做出来，也是有做深浅色的喷涂啊。指甲，来，我们一根一根看，完全没有关瑕哦，赚到了，赚到了，赚到了，好爽哦！蓝紫色的道服，哎。它也不是单一色哦，它在某一些区块有做一些深色的喷涂，稍微喷一下啦。比起它绿色的肤色的喷涂的话，道服的喷涂算是喷的稍微少一点，不过战损的感觉做得相当的棒。膝盖裤子破起康，所以露出来的膝盖就要有战损的刻画，相当的到位。几把分鞋子也做得非常的棒，鞋底也有纹路。最赞的是它被悟空灌一拳，整个这样子动态感超级还原。悟空因为往前用力对比克灌了一拳，所以你看他的头发是整个是往后飞的样子，这个真的是超级还原的。然后悟空这个时候应该是跟比克也打了一阵子的，所以他身体上也是有一些纤维的战损刻画，嘴边也是有写字哦。悟空的口腔内部的构造都有把它刻画出来啦，哎，这个细节做得相当的不错呢。看一下悟空的背肌，这个时候悟空因为他其实不算是完全的成年，应该算是青年而已，所以他的肌肉还不算是非常非常的发达啦，但是我们还是可以看到他整个背部的肌肉都有做深色的喷涂，让整体的涂装看起来不会是单一色的哦，不错不错哦，一番赏也给他点喝哦。这个裤子一样有喷啊，不错不错不错，该有的刻画，然后一样膝盖破起康，奇怪他们战损一定就是要膝盖破起康，这是为什么？膝盖上也有战损的刻画，美迈美迈。悟空他的整个脚背、脚掌这个骨骼的样子超级逼真的，哦哟，铁主没有看走眼啊，果然 A 赏真的是做了赞啊。除此之外，我觉得最大的亮点莫过于悟空这一拳灌在比克的肚子上，然后比克的肚子是凹陷进去的，这个都有还原出来，超赞的。无可挑剔，最后锦上添花就是这一块地台，幸好它不是附一个黑色的盘子，也不是透明的圆盘，它是附一个有造景的底台啦。万代，你这样做就对了啦。前面讲了这么多优点，那 KT 叔叔 9.5 分扣了 0.5 分在哪里呢？就是我觉得整体的尺寸要是能再大一点点就好了。我马上拿卷尺来量一下尺寸。
这个0.5分哦，我觉得就尺寸好像不够大，但是它车不上是小啦，让大家看一下，这是我的手掌，这是公仔，不算小，左右宽度大约是20公分，高度大约16公分，前后深度大约21公分。我觉得它宽度能够提升到25公分的话，整体分量感会更好。这也许是目前这一套不是那么热门的原因之一吧，不晓得，我猜的。好，我们看下一只，讲讲 B 赏就是需要自己组装的啦。刚刚的公仔它是直接结合在一起的，附了一个透明的底盘，两只支架，大只的应该就是悟空，乌耶卡森个杜蕊插上去，小只的就是达尔，乌耶卡森个杜蕊装上去。除此之外，要注意的地方是达尔的右脚必须要跟悟空这一只支架做一个结合啦。悟空整个长度19公分，达尔大概是16公分，整个 set 大概是23公分高，宽度大概是24公分，12公分深。这个尺寸提供给大家参考。这个 B 赏 K 叔叔一样会给9.5分。我们先来讲优点，最后再来讲0.5分扣在哪里。坦白讲，我觉得这一组 B 赏整体的涂装真的是超级无敌霹雳优的，说它是这一套所有的公仔赏里面涂装最好的，我觉得也说得过去哦。这个刮痧悟空，界王拳悟空啦，嘿嘿。他身上的肌肉啊，你都可以看到他用这个红色的颜料做个喷涂，来呈现悟空使出界王拳这个形态会发出红色的光或者是斗气啊。下半身的裤子原本的道服是红色偏橘色一点点，他这个使出界王拳之后，因为全身散发出一个红色的斗气，导致他的红色也变得稍微深一点点，并且在局部有做一些喷涂，让整体的涂装看起来更立体啊。甚至是鞋子啊，这个细节的纹路啊，我觉得这个都有维持一番赏该有的做工啦，就是他没有挂 masterize， 原本大家都担心会不会做工就随随便便 olobo 贼给你这样做过去，看起来是没有、哦。悟空这个鼻子特别的尖，特别的帅，是不是有去医美？喂，没有啦。悟空这个表情就是把达尔狠狠揍了一拳的样子啊，超级帅的。然后因为悟空这个都是往前冲刺嘛，所以他的发流也是整个是往后飞的样子哦。悟空这个黑色的头发，他连细节的纹路都有把它勾勒出来，不错嘞，达尔头发也有，我这个黑色的头发，它除了大的发流以外，细节的纹路都有勾勒出来，很赞嘞。达尔的表情啊，就是被揍了一拳，整个严重扭曲的样子，很多人都开玩笑说，这一套一番赏是不是都在卖表情？我个人是觉得这一套涂装真的做不错，你们可以看达尔的脸部，靠近额头、靠近头发的地方有做比较深色的喷涂，然后这个脸颊两侧也有做比较深色的喷涂。脸部整个细节的刻画都有做出来了，这真的是不错。达尔的战斗服上面有些微的刻画来营造出战损感啊，战斗服上面该有的刻画有，边缘也都有做一些喷涂啦，白色的地方一样也是边缘有做一些喷涂啊。重点来了，你看它这个蓝色的紧身服，它不是深色然后就没有给你喷了，它也是有喷一下，白色的手套，白色的鞋子，哇，这个涂装建成这个阴影做得相当的棒，而且刻画也都有，是超赞的。这个时候一定有人说，K 叔叔你那边讲半天好像都没有缺点，你怎么还给9.5分？0.5分到底是扣在哪里？我相信应该很多人都猜到了啦，就是这个底台啦。如果你能够跟 A 赏一样用一个造景的底台的话，我觉得就是满分了啦。有点可惜，不晓得是不是因为他们这个时候打斗的画面是腾空的，没办法做出造景了。但其实我又觉得这应该是技术上可以克服的问题啊，不晓得啦，有时候就是这样子，都不会做到满分，就是做个9分、9.5分。好啦，希望下次再加油啦。虽然说它没有像 A 赏一样有地台，但是整体的公仔做工是蛮不错的。如果不介意这样子的透明支架的，其实我觉得这一只是可以收的。耶、yeah, ，然后是 C 赏，有看前一支影片就知道是 KT 叔参加集单限量抽抽到的啦。打个分数啊，这只 KT 叔可能只能给9分而已。我们先来讲一下优点的部分啦。大家开玩笑归开玩笑，但好像真的蛮有道理的。这一套真的就是卖表情，表情非常的到位啊。弗利沙因为他被悟空咬了一口，所以他这个表情就变这样子，脖子这个拉伸感都有做出来。我觉得做的超赞，非常的到位，非常的还原、啊、但是我觉得弗利沙整个皮肤的涂装就有那么一点应付一下的感觉。
背部的肌肉线条真的是有把它喷出来了，脸部侧边也是有，但我就觉得这个时候他跟悟空已经打了一个阶段，怎么你身体还是有一种看起来稍微偏干净的感觉？啊，那刚刚不是掉了啦，细节的刻画都有做出来，这部分是 OK 的，没问题啊。悟空的部分，哎，一样啊。这个时候他们已经打了一阵子了，你的战损不能简单刻画带过去而已，也要在一些细节的战损刻画上要做一点点的上色，我觉得这样会更到位。悟空这个很棒，牙齿咬下去的样子超级还原的，非常的生动啊，栩栩如生。然后这一只悟空的头发比起 B 赏真的就是大而化之处理过去啦，除了大法流以外细节的法纹就没有再做出来了，有点偷懒，选择性偷懒。肤色的部分、也是稍微有做一点点的涂装，这部分 OK， 细节的战损刻画也都有，这一件蓝色的衣服也都是有在一些皱褶处做一些深色的喷涂啊，这部分也是 OK。OK， 找到偷懒的地方了。他的护腕看起来是没有喷涂的，你这个护腕有一些破损的战损刻画，你好歹也喷一下吧，对不对？你衣服都喷了，腰带也都喷了，战损都刻画了，为什么你护腕就不再喷一下？就你选择性偷懒，在一些小细节不够到位了，也反映在他的价钱上。下半身的裤子也是有稍微做一点点涂装，但是很明显的跟前几只比起来就是偷懒的比较明显一点点。走到走到偷懒这一套重点就是它的纳美克星的地表，这部分真的是加分啦、而不是分成两只公仔。那扣分的地方其实刚讲解过程中大家应该也都能够观察出来， K 鼠就是对弗利沙的涂装不够满意，悟空的局部涂装也不够满意啦，就这样子而已。但老实说这一只目前市场上的价格，日版刚推出一个礼拜就已经掉到1000块以下了，我觉得 CP 值是蛮高的，高度24公分，宽度大概10公分，前后深度也是大概10公分，高度24公分其实就差不多是一只 Masterlize 的大小啦，如果它可以再大一点真的会更好一点点。 OK 啦，我觉得有时候不一定什么都要做得很大，把它做得精致一点，收藏家说不定反而更会买单，对不对？前面是讲说这一套的 ABC 上位赏里面 K 鼠最喜欢 A 赏，我把所有的公仔赏都放在一起讨论的话，我其实最喜欢的是这一只，原因很简单，老粉就吃情怀，这个就是七龙珠故事的开端，布马跟悟空刚相遇不久他们到海边的那个画面， K 叔叔看到这个儿时回忆整个都是从脑海里整个是炸开来了，马上就是回忆起国小放学回家一边写作业然后一边开电视，还是看台视哦，没有卫视中文台，就看台视，回忆又涌现了啦，真的满满的情怀啊！这一组最后赏应该会是最多人想要的啦，这个真的就是龙珠故事的开头啦。一开始布马拿着龙珠雷达去找龙珠，找到悟空后，然后第二天他们一起出去走到海滩的那个画面啊，这只真的是非常的吃情怀，但做工也是有它好的地方啊。首先悟空腰间这一包里面是龙珠，就爷爷留给他的四星球，他的金箍棒也是有背着，然后尾巴、小短腿、小手臂、肉肉的样子都非常的还原。悟空那个时候头就是比较比例上是那种特别大，还是小孩子的那种比例啊，这个真的是超级吃情怀的。七龙珠老粉就是吃这个悟空啊，因为第一次看到海水，不晓得它是咸的，喝了一口，然后就做出这个表情。K 叔刚才看什么了？其实这个时候的布马他已经没有穿内裤了。What?布马跟悟空相遇的那一天，他就在悟空家住下来了。隔天一早，悟空就去找布马，然后他就去睡在布马的胯下。他就说：“我好怀念这种感觉。”那个时候，悟空他不晓得什么是女孩子，直接躺在还没睡醒的布马的胯下，就发现说：“怪怪的，怎么不一样？”然后就把他脱下，也没有穿回去了。之后他们就出发去海边，要去找龟仙人嘛。所以这个时候布马其实已经没有了。幸好 JD 冰冻狼他有帮我科普一下，他有提到对于一些年纪比较小的动漫角色。万代他们在做的话会是直接这样塑胶封起来，什么就都不做了。他说近几年玩具都是这样子做啦，不然这个时候如果你要把它还原出来的话，那还原出来的会是
那我们看一下这一次的底台啊，这个水波纹，然后在这个沙滩看到这个，我真的觉得哦，真的超级赞的，很难得啦，可以看到七龙珠的一番赏公仔做成这样子。因为以往都是做 Master Lights 就是很大只，然后都很霸气、很王道，反而看到这一种，我会觉得真的哎、欸，很喜欢哎、欸，就有点扛不住了，乖乖的把钱掏出来。前面都没有评分啊，这个时候 Kiss 也是要平心而论啊，我觉得这一组啦，最后赏我只能给九分而已。这一组真的是吃情怀，然后底台做得很棒，你会发现他把做工的那个成本都花在底台上了，就是公仔是很还原没有错，包含布马的头发也都不错，但是你会发现整体的公仔的细节做工上真的是比较没有做什么处理啊，涂装也偏单一色，也没有什么细节做工，我觉得有点可惜啊。不过我觉得当然公仔最重要就是你要还原，他的头雕是相当还原的，真的就是吃情怀，然后还有一个非常棒的底台，就这样子的，大家最期待的最后赏，K叔叔也是最期待的最后赏，结果没有什么东西可以讲，而且它还是目前价格最高的公仔，就是这样啦，价格高不代表它做工就有多屌，做工很好的也不见得它会很贵，就是这样啦。就是这一套最新的《七龙珠》一番赏，以及《Dragon Ball Dragon History A B C》最后赏全公仔的奖评啊，再帮大家复习一下 K 叔的评分：9.5分、9.5分、9分、9分。那 K 叔个人自己情怀上最喜欢的是 A 跟最后赏，哎、欸，你比较喜欢哪一只呢？都可以在底下留言来讨论啊。片头 K 叔提到说，到底是为什么这一套目前市场上反应特别的冷呢？我想来想去啦，我觉得很有可能就是大部分七龙珠一番赏公仔的收藏家还是比较喜欢那种比较王道很霸气的一直站在那边这样子、可能七龙珠一番赏的收藏家大部分的人是比较喜欢那种风格的， K 叔自己其实是蛮期待这一套的，我觉得原因很简单、欸、毕竟 K 叔叔经营这个频道也有一年9个月、10个月左右了，每个月这样子一直开箱啊， K 叔个人是觉得我已经到了有点审美疲乏的阶段，就是每一只公仔都站在那边站得好好的，我已经看到有点审美疲乏了，反而你出这样子的，然后做工还不错，K 叔其实反而很期待，这个市场反应就是这样子，也许大部分人还是想要那一种。哎呀，我眼睛也长肿。整体来讲我是认为蛮值得入手的，目前这一套价格通通很便宜，我印象中这两组大概都是1000出头，这一组已经掉到1000块以下了，这个比较贵了，目前还要2000、欸、日版才上市一个礼拜而已，可想而知代理版上市之后 ABC 三只一定是掉到1000块以下了，最后场会怎样这个就很难讲，所以以这样子的价格这样子的做工 K 叔认为真的很值得收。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开箱分享以及全公仔的总评啊，如果 K 叔叔有漏讲到什么东西都欢迎大家在底下留言处来补充哦，喜欢我影片的话别忘了按赞订阅，然后分享给你身边说喜欢七龙珠的朋友们，让他们知道有一个专门叫做七龙珠的朋友们，叫 K 叔叔，谢谢。如果觉得 K 叔叔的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欢迎加入 K 叔的频道会员来支持 K 叔叔，再按住 K 叔叔继续制作更多七龙珠公仔相关影片啦，或者你可以使用影片下方超级感谢功能给 K 叔叔一次性的赞助， K 叔叔都会超级感谢你的。好的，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我们就下次见吧，拜拜。